今天做的我简直奇超爱的土豆泥沙拉，真的好吃到哭泣。土豆、胡萝卜和鸡蛋上锅蒸熟，倒入碗中捣成泥，洋葱和黄瓜加盐杀出水分，放入土豆泥中继续搅拌，最后放低汁沙拉酱和黑胡椒调味，这样做出来的土豆泥沙拉一点也不输日料店。